大家分享一个非常止咳化痰的一个汤水。今天晚上呢，依依就准备了3个这个苹果，还有那个雪梨柑，雪梨柑有35管这样子的。我们怎么样选苹果呢？我要跟大家分享一下。苹果呢，以前我是在农村长大，然后呢，这个苹果呢，我以前种了很多苹果，我自己家乡我们自己种了很多苹果的，也种的有这一种苹果。苹果要选的时候就要选现在我拿在手上面的这一个呢，就是说不是那么太新鲜，这个就非常的新鲜。要看到那个把是绿色啦，然后呢有绿色的印，然后呢不是那么红，代表这个苹果呢就非常的新鲜，可以摆久一点，然后呢吃起来很爽脆的这样子。然后准备了2片的陈皮啦，有无花果3粒啦，蜜枣准备了3粒，有3片姜这样子的。这个龙梨叶呢，我就准备了35克。现在我要跟大家分享一下这个苹果怎么样处理清洗。如果呢你要是削苹果就不用的了，就这样清洗一下，把苹果皮削掉。如果你要用皮块来包的话呢，就苹果皮一块来包的话，就要用85度的热水，然后呢就这样冲洗一下，会把那个蜡呢就很快就会去下来的了。之后呢就是说再用冻的清水清洗一下之后呢，再用盐水再搓洗，这个蜡来保证就没有了。一般买回来苹果为什么那么光亮呢？就是呢苹果上面呢有一些蜡，所以才会呢这苹果就是很光滑，非常的亮这样子。如果你喜欢依依这条视频的话呢，记得帮依依呢按订、点赞和留言，记得一定帮依依订阅哦，谢谢你们。同时呢，依依有了你们的订阅的话呢，对依依呢那个目标呢又进了一步。依依呢是现在非常需要有1000人的订阅，现在呢就是说不停的在这里努力，也非常感谢大家对依依的鼓励和支持，谢谢你们。现在呢，依依有给大家分享一下鳄鱼肉的好处。鳄鱼肉呢，就营养丰富，含大量的蛋白质和人体必需的氨基酸、不饱和脂肪酸、维生素和多种微量元素，但脂肪含量非常少。鳄鱼呢，体内的一种优化的核酸常用来补气血、壮筋骨、祛湿，然对咳嗽、哮喘、风湿、贫血、糖尿病等都有较好的辅助功效。经常呢，好多人呢用鳄鱼肉呢，或者煲汤，或者煮菜，都是一个非常好的佳肴。这样子，这个汤呢，就是说把所有食材呢清洗好、准备好之后呢，放入煲中，然后加上呢3000毫升的水，用大火煲15分钟，煲滚之后再煲1个小时零20分钟，加一点点盐进去，这个汤就煲好的了。当煲好之后，打开这个锅的时候呢，这个汤呢就有扑鼻而来的香果味喝起来非常的清甜，非常润喉咙，好喝。喝了之后呢，这个咳嗽痰马上就非常的见效，是非常好的一个推荐。希望大家呢，我也希望大家呢多点把它收藏起来。我们再说一下雪梨柑的好处。雪梨柑呢可以改善呼吸系统和肺功能，保护呢肺部免受空气中的灰尘和盐尘的影响。它还有保护心脏啦。雪梨柑呢中含有丰富的 B 族的维生素，能保护心脏，减轻疲劳，增强心肌活力，调节三高。
血里呢有较多的糖类物质和多种维生素，易被人体吸收，推进食欲，对肝脏具有保护的作用。现在给大家分享一下无花果的那个功效。无花果呢和预防心血管疾病啦，含有水解酶啦、脂肪酶啦以及红萝卜素，这些呢成分呢都有助分解血液中的脂肪，避免堆积呢造成血管堵塞。当血液循环顺畅的时候，就能大大的降低落传心血管疾病的风险。它呢还有抗癌，无花果还有抗癌啦、养颜美容、修复发质、帮助消化、减轻更年期的症状。今晚就分享到这里，谢谢大家。